众所周知，美方拒不改正错误是造成中美两国防长之间的交流无法进行的主要障碍。但美军高层继续混淆视听，这次出来炒作拒不见面的是美军印太司令部副司令。美方近日进行的超大规模红旗军演值得警惕。美国海空军的几乎全部主力舰机型号参与，不仅包括美军所有型号的隐身战机，还包括航母和核潜艇。 但观察指出，美国越是搞声势浩大的演习，就越发暴露他们对夺取西太海域制海权的没底。 美国印太司令部副司令斯克伦卡近日接受澳媒采访时，再次释放解放军拒绝沟通的虚假消息，声称美军一直以来持续向解放军发出谈话邀请，但未收到回复。他还对此感到委屈，向澳大利亚媒体诉苦，称中方拒绝与美方对话，加大对抗风险。事实上，中国国务委员兼防长李尚福6月在新加坡相会期间就对国际社会澄清，美方派舰机到中国家门口耀武扬威，搞抵近侦察，美方 才是加大对抗风险的始作俑者。深圳卫视注意到，李尚福当时在回答有关中国军机军舰拦截美国军机、驱逐美军军舰的问题时，提醒在场人士，为什么问题中所提到的都是发生在中国领空和领海附近，而不是发生在其他国家领海和领空？李尚福说，最好的办法是各国管好自己的军舰、军机。 外界注意到，当时中美防长都出席相会，双方握手却未会谈。中国国防部新闻发言人谭克飞在回应此事时表示，中方重视发展中美两军关系和开展各层级沟通，两军接触交流也并未中断，但对话不能没有原则，沟通不能没有底线。当前两军交流面临的困难，责任完全在美方。美方一方面口口声声要加强沟通，另一方面又不顾中方关切，人为制造障碍，严重破坏两军 互信，这不是致力于沟通的应有态度。实际上，美国的智库学者对这一问题看得很清楚。The important thing is that U.S. and Chinese military leaders begin dialogue. And to get there, I think that one of the things the United States could usefully do is remove sanctions on China's Minister of Defense, Li Shangfu. But I think that it is time to remove that impediment in a show of sincerity to China and to the world, to make clear that the United States wants dialogue. 外界注意到，中美涉军问题沟通从未停止。最近2个月，中国驻美大使谢锋和访美的外交部美大司司长杨涛，先后与美国国防部负责印太安全事务的美国助理国防部长拉特纳会谈。中方就两国两军关系阐明立场，要求美方采取行动排除障碍、管控分歧，推动两国两军关系逐步重回正轨。双方还讨论了两国军事和区域安全等问题。 但美媒常以罕见形容中美此类跨部门会见。谢锋此前在美发表演说时，曾明确指出，美方不能一方面要求对话，一方面又人为设置障碍，搞所谓制裁。观察指出，外交官与军方人员直接沟通并非常态，但也证实中美涉军沟通并未中断，并非美方所宣称的中方拒绝沟通。广东国际战略研究院副院长周方莹对深圳卫视表示，美军方的说法自相矛盾，危险 而傲慢的不是别人，恰恰是美国自身。它的体现背后的心态，就是美国非常傲慢，就是自己做的一切都是有道理的。如果有错误，错误在中国；如果中美之间最后真的出现了擦枪走火，甚至比更严重的事情，那美国就认为责任在中国，是因为中国没有做好危机管控，他就不反思，说是因为他自己这个挑战了中国的底线。 自己主动推高了这种危机的程度。深圳卫视注意到，美方近期又大肆炒作所谓中美海空大战模拟演习。美国动力网站报道称，美军于本月4号结束了最新一期红旗233演习，模拟了美军赴太平洋遭遇远程海上作战的场景。该网站分析认为，美军模拟的是未来与中国在太平洋的重大冲突做准备，而这场冲突可能会由台海危机引发。 红旗演习由美国内华达州内利斯空军基地与阿拉斯加州艾尔生空军基地联合举办，每年举行3次，为期2周，旨在演练美国空军的最先进战机的最先进战法。红蓝对抗是其最显著的特征，由美军以及盟友编成蓝军与扮演假想敌的红军进行对抗。红旗演习已经有48年历史，为了提高演习的仿真度，主办方美国空军广泛
邀请陆军、海军及其海军陆战队以及军事盟国参演。本次红旗演练规模庞大，除了常规性内陆空域演习外，还特别在南加州沿海开辟新的演习区域，演练海空一体作战。参演机型除了 F-22和 F-35A 2款隐形战斗机，还包括 B-1B 轰炸机、KC-135、KC-46加油机、HH-60G 波录鹰救援直升机和 EA-18G 咆哮者电子战飞机。深圳卫视注意到，美国海军航母还首次参与新增加的合成训练单元演习科目。据美国海军协会网站消息分析，参演的可能是卡尔文森号航空母舰。此外，被编入航母打击群的还包括一艘提康德罗加级巡洋舰、数量未知的伯克级驱逐舰以及至少一艘攻击核潜艇，舰载机型也很多，包括 FA-18EF 超级大黄蜂战斗机、F-35C 隐形战斗机、E-2D 鹰眼预警机以及 MH-60海鹰直升机。负责策划红旗演习的美空军指挥官埃里克·温特巴顿表示，红旗演习首次引入航母打击群是为了对美国海空军进行整合，强调海空军联合规划、沟通并执行作战任务，以提高海空军之间的互操作性和联合作战能力。美国空军空战司令部司令马克·凯利还在个人社交媒体上发布视频表示，美军目前已经把主要注意力转向印太地区的同级别对手中国，并且为此加紧进行海上远程作战演练。When you fight in an area like the Pacific, we've expanded our training with the Navy to include maritime training in a similar distance that we might see in a Pacific fight that actually goes over water. 但观察指出，如此庞大规模的演习显示了美军对于能否夺取西太海域制海权的战略焦虑，但美方把中国当作假想敌，只会得不偿失。美国试探中方的反应，仍然是以这种张牙舞爪、穷兵黩武来试图达到自己的目标，而美方的这种军事行动在进行试探的过程当中，仍然是希望以最小的投入获得最大的收益。也就是说，当美国准备冲突的时候，并不意味着美国必然要进入到冲突。除了在军事领域渲染中国威胁论，美国在经贸领域也不断升高对中国企业的打压态势。但美国舆论认为，这其中的损失恐怕要由美国企业来大量承担。路透社报道称，拜登政府9号祭出史无前例的行政令，限制对华科技投资后，不少美国投资者面临混乱与恐惧，认为美国政府扩大管制领域的趋势令企业家十分担忧。白宫发出的行政令将不断给企业经营制造新的困难。华尔街投资者还担心，新限制会进一步刺激华盛顿的反华情绪，会让反华议员提高声量，提出更多的限制措施。本月初，美众议院中国问题特别委员会被曝正对贝莱德和民盛进行对华投资调查，这两家都是美国资本管理公司的巨头。That is certainly a very strong view in Washington that there needs to be less dependence on China. And I think that is certainly creating a lot of uncertainty in the business environment. And if these two very large economies are at loggerheads in terms of their economic policies, certainly that creates a lot of uncertainty and unpredictability for businesses. And I think it's hurting both economies to some extent. 14号，新加坡副总理兼财政部长黄循财与美国有线新闻网著名主持人扎卡里亚进行对话。黄循财表示，他相信美西方在尖端科技领域针对中国的各种打压限制不太可能击倒中国，中国的各项现代化努力将始终走在正轨之上。 There will be a trade-off in terms of performance, in terms of power consumption, in terms of reliability, but you can design a workaround solution. Yes, it will slow down China's access to high-end capabilities to some extent, but it's not going to keep China down forever. 黄循财警告，中美两国之间现在的极端竞争状态可能会对全球经济造成灾难性影响。 We are seeing full spectrum competition across economic and financial arenas, but I don't think the world has a lot of experience using these sorts of economic and financial tools, and it's not so straightforward to assess the collateral damage that will be inflicted with the use of these tools.
And we really should think very hard about how the dynamic that's now being created because of the US-China extreme competition can lead us down a path that will be disastrous for the global economy.